这支影片帮大家整理了台东10个必玩景点，每年迎接第一道曙光的三仙台、巨龙造型的八拱跨海步桥、退潮才能抵达的猫洞秘境、1年1度的热气球嘉年华、笔直的博朗大道、超高人气的金城武术、隐身在市区的世外桃源、必逛的观光夜市，号称全台湾最美平交道，能眺望太平洋的火车站，还有各种好吃的美食。想知道台东怎么吃、怎么玩，一定要看到最后哦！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李欧。继上一次介绍高雄景点，这一次我来到台东，这次是来参加热气球嘉年华的，赶快跟我一起看看台东有什么好玩的吧 ！Let's go！ 今天的午餐我要来吃号称全台湾最美路边摊的我在玩冰箱。它的建筑外观看起来就非常的特别，花花草草的，很有意境，有点像来到一个国外的庄园的感觉。赶快来吃吃看吧！这间餐厅超酷的，他们来点餐居然要进来服饰店这边点餐耶！我的午餐上来啦，今天我点的是炸鸡的早午餐，299一份，还有送一杯红茶。然后刚刚老板很好，还送我这个小米粽。我觉得他们的餐盘真的是非常丰盛，而且不止主菜就有3种肉，熏鸡、炸鸡跟培根，它还有一堆菜跟一堆水果，整个餐盘有10几样的那个配料，我觉得 CP 值超高的。来吃熏鸡。蛮嫩的，还有那个青酱、乳酪酱，还有凤梨酱，我觉得调的也都还蛮不错的，都可以让食物的味道再更上一个层次。像我觉得这个乳酪酱就蛮适合沾它的这个面包，然后青酱是比较重口味，我觉得配熏鸡是还不错吃。那炸鸡的话，它本身就是比较有味道，所以说我觉得炸鸡直接吃比较好吃。那凤梨酱就是比较甜甜的，我觉得它沾这种木瓜啊，或者是马铃薯都也还不错，属于比较原型食物，没有过多的调味。就跟我平常吃健康餐是蛮像的，所以如果你有在吃健康餐的话，你应该会觉得还蛮好吃的。那这个小米粽它是排湾族口味的，我是没吃过，蛮特别。它这个辣酱调的甜辣还不错吃，很到位。不过它有一些是肥肉稍微多一点的，我比较喜欢吃瘦肉多的。才刚来台东吃午餐，我就受到那个当地居民的热情招待。老板没有问我频道是什么，他看我在拍觉得很辛苦，直接给我一大袋面包。这面包比我的脸还大，他问我来这边玩几天，我说3天，他说那这一袋够你吃3天了，超扯！我真心推荐这间我在玩冰箱，超好吃。大家有来台东的话，可以来这边体验看看全台湾最美的路边摊。下一个台东的必玩景点是金樽猫洞，大家可以 Google 导航这个海巡署金樽渔港，然后沿着这一条路走过去。那后面就是猫洞了，大家看这个小小的就是海巡署，刚刚我们就这样走过来，然后呢，这里再走下去就可以走到金樽鹿连岛了。那为什么会建议大家要停在海巡署那边呢？因为下来这边啊，都是这种很泥泞的沙地。那如果说你的轮胎不小心卡到，你不是4轮驱动车，像这一种的话，你很有可能就会上不去哦。所以呢，还是建议大家可以停在海巡署那边，用走得过来，虽然远一点点，但是比较安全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走下来到沙滩这里了，这边这个小小的就是猫洞的所在地，金樽鹿连岛的位置。那我们走过去那个沙滩大概要走15到20分钟吧。但是呢，今天的海浪看起来是蛮大的，感觉走过去有很大的几率那个路已经被水淹盖了。但没关系，来都来了，带大家走一遍看看吧。我现在到猫洞了，可惜现在潮太大了，这边都被淹没了，我的路被封锁，走不过去，太可惜了。猫洞就在那里，大家，这个就是猫洞，但很可惜我现在过不去。金樽猫洞是一座天然海蚀洞，圆圆的洞口和上面2个尖角，就好像一只好奇的猫咪探出头来，非常可爱。但是周围有许多礁石，而且是要退潮才可以抵达的秘境，大家要注意安全。如果是满潮，就不要硬闯咯。现在来到下一个台东的必玩景点，就是我后方的三仙台。三仙台呢，是每一年台湾本岛第一个迎接曙光的地方。那它经过长期的海水侵蚀作用，逐渐跟台湾本岛分离，才变成现在的离岸小岛哦。而我身后这个超过400公尺，桥身很像一只翻腾巨龙的八拱跨海步桥，是让我们更好抵达三仙台的一个方式。
那它同时也是台东知名的打卡地标哦。传说八仙过海时，吕洞宾、李铁拐与何仙姑曾在这座岛上休息，因此有了三仙台的名字。岛上有3座突出的巨石，就是象征这3位仙人。小岛上有好走的木栈道，可以看到特殊的地质景观，还有丰富的动植物生态，没有过度开发，保留了原始的荒野感。台风来了，所以今天的风超级霹雳无敌大。我刚刚在这个下面都快被吹走了，我很怕我走上去整个会非常不稳，而且刚刚我的空拍机直接被风吹到撞到山壁，太可恶了。今天的风真的太大了，我连我自拍我都要把2只手抓着我的自拍杆。太可惜了，没办法过去对面。下一个台东的必玩景点是伯朗大道。伯朗大道有2.2公里长的笔直公路，而且没有任何的电线杆遮挡，还有很多稻穗会随风飘逸，非常漂亮。那宁静的田园风光被伯朗咖啡选中作为拍摄广告的取景地，所以这里就被称为伯朗大道啦。那后来呢，长荣航空邀请金城武在这棵树底下拍摄广告。那金城武呢，就坐在这里喝奉茶，所以这棵树突然也就一系爆红。那大家就叫它金城武树或是奉茶树。有来伯朗大道的人也可以来这里拍照哦。而且在天堂路这边有这个很漂亮的唯美秋千，搭配后方的 S 型道路，还有那个田园，看起来就非常漂亮。那台东还有另外一条金刚大道，我也很喜欢，是号称在海线的伯朗大道，有时间的人也可以去看看哦。早上8点开车来台东，现在已经晚上8点了，我才刚到民宿，都还没有吃晚餐。那这间民宿是维尼民宿，它里面蛮温馨的哦，是要脱鞋子的木地板，很有家的感觉。然后这边就是餐厅。然后今天因为热气球嘉年华我太晚订了，所以只有那个背包客的房型。那刚好今天只有我一个人 ，Ashley 明天才会来，所以我今天就住背包客的床位。那它是8个床位一间，但我今天超幸运的。只有我一个人，直接包了8个床位，我任选任何一个都可以。那因为拍完伯朗大道已经7点多了，我怕太晚来 check in， 那个会不好意思，老板要等我，所以老板也超热情的说他可以煮饭给我吃，所以就跟老板订了那个手做晚餐，厨房也很温馨哦，还有家的味道。我的晚餐，老板煮的乌龙面，哇，有点丰盛呢。老板说是那个韩国空运过来的韩式泡菜哦。老板还给我果汁跟优格，太丰盛了吧！今天一整天超累，而且没有到很顺利。那希望明天可以顺利一点。气球嘉年华至少要成型吧，这次的重点。下一个台东的必玩景点是鹿野高台。鹿野高台可以在高处这边俯瞰花东中谷平原，而且每一年到了夏季就会有热气球嘉年华。我起了个大早，现在5点多，天色渐渐亮起来，气球都要准备排出来了。然后我也把我的露营椅带过来了，脚架缩时也开起来。现在呢，热气球已经逐渐要升空了，非常壮观哦。我现在站在他们的制高点这个观景台上，可以360度环绕，什么景色都看得到。超漂亮的！虽然因为台风的关系，昨天晚上的烟火跟音乐会被取消，但好险今天天气不错，所以热气球都能顺利升空，风也不大，太幸运了！第一次看热气球就成功。今天的午餐我们要来吃这间草民，它整个是很隐身在一条巷弄里，非常有那种绿意盎然的感觉。
那我们今天是点1份嫩煎鸡胸肉的早午餐，还有草民 BLT 厚切培根堡。现在来吃我今天点的汉堡，还有附1份薯条。觉得还不错吃。然后来试试看汉堡，这个是什么啊？黄瓜，开心果。酸黄瓜，好酸哦！这个培根看起来很厚哎，这个肉有那个炭烤味，很香哎，但是它整体是比较偏咸一点的。所以它就是有配很大量的生菜，让它吃起来不要那么重口味。它有给了4块，其中有2块是比较肥肉一点的。我觉得肥肉的那个油稍微偏多，有点太腻。早午餐馒头奶香浓，但是沙拉酱汁不够味。现在到了今天我们入住的饭店 The Gaia Hotel。那这间饭店在台东市区正中心，旁边就是铁花新聚落。然后要去观光夜市，走路也不用5分钟，非常方便。好，那现在带大家看一下我们今天的房间。今天我们入住的是双人房，房间采光很好，有大面的落地窗。那电视墙的话呢，这个电视算是偏小了一点点。那在窗边还有一个大大的沙发，可以让人休息。那房间整体呢是采用这种木质的装潢。那厕所的空间算是也还蛮大的，而且是有配免治马桶。但比较可惜的是，一晚4000多元的房间，它没有浴缸，小小的缺点。这次的旅程你们有发现吗？整部影片的收音质感好像更加立体，而且更清晰了，对吧？因为这次我使用 Sony 新的麦克风 ECM M1， 还有 ECM B10， 让我能把声音收得更干净、更有质感。我平常使用的是这一颗 ECM G1 的小麦克风，它是很轻便，而且随插即用，所以非常适合单人旅拍。但这一次呢，我升级了 ECM B10， 还有现在在收音的 ECM M1， 我真的有被它的收音效果惊艳到。这2款麦克风分别有3种，还有8种的收音模式，而且跟 ECM G1 一样，都是可以随插即用，不需要外接电源，然后也有这个防风毛罩，而且它还多了 NC 跟 LC 的降噪模式，可以让我们相机的收音更清楚。可以满足我在旅拍时候不同的场景，还有各种收音方向的需求。那使用过3种麦克风之后呢，跟大家分享我最喜欢的 ECM M1 到底有多厉害。台东的海边非常漂亮，但是海边的海浪声跟风声实在是非常大，一定会影响我们的拍摄。但大家有没有发现，现在我的收音还是很清楚，对吧？而且当我打开麦克风的 NC 降噪，我现在打开了，收音是不是更清楚了呢？如果你也像我一样是喜欢记录旅行、记录生活的人，那 Sony 的机顶麦克风我真的觉得非常值得投资。这3支机顶麦克风都是可以随插即用，非常方便，完全不用担心没电。ECM G1 适合生活 Vlog， 不只是最便宜，也是体积最小，然后最方便。ECM B10 是适合旅游街拍，然后想要有更高音质，而且有不同模式可以调整的人。那现在我在收音的 ECM M1 就是适合有多元拍摄情境，然后想要有最多专业功能的人。最后跟大家分享我从 ZV-E10 升级到 ZV-E1 的感想。我觉得升级到 ZV-E1 真的是我拍 YT 以来做过最棒的决定，因为它的低光拍摄非常强，而且动态机及防手震也很稳定。对于需要从早到晚都拍摄的我来说，真的是一大救星。推荐 ZV-E1 给所有喜欢拍影片的大家。下一个台东的必玩景点是富冈地质公园。富冈地质公园有丰富的海蚀景观地形，也因为它长得很像是北海岸的野柳，所以过去就得名小野柳的称号。那富冈地质公园的地形非常的丰富，而且很有变化，有点像是来到美术馆，然后参加一场天然的石雕展一样。那丰富的地形，还有海浪的律动跟后方的天空，整个搭配起来就非常的漂亮。来到东海岸，大家也要记得来小野柳这边逛逛。下一个台东的必玩景点是铁花新聚落。铁花新聚落就是原本以音乐聚落为主的铁花村，在向外延伸，现在纳入了铁花艺术村啊，还有市集、跟台东转运站，还有秀泰影城等等。
变成一个更大的文创与公共艺术园区。这边有整条点亮的热气球灯，上面有水彩画，应该是小朋友画的，然后把它变成一个公共艺术，放在这个文创园区特别有感觉。然后旁边这里有一个伴手礼店，然后那边呢就是市集跟音乐会，有人在唱歌。下一个台东的必玩景点是台东观光夜市。这一条夜市有大概250公尺长，有超过100多间的摊位。它早上的时候是一个水果街，那晚上的时候就会变成灯火通明的夜市咯。今天的晚餐：臭豆腐、蚵仔煎、虾仁煎，还有阿红炸鸡餐、维力炸酱面，然后阿红炸鸡附的饮料，哇，超丰盛的。隔天早餐吃的是饭店自助式早餐，种类丰富度普通，分为2个区域，最好吃的是牛肉面，整体还算不错吃。下一个台东的必玩景点是琵琶湖。琵琶湖的湖水非常清澈，可以直接看到湖底。而且呢，这个湖面倒映着树林，还有蓝天白云，非常漂亮。我每次来台东都很喜欢来琵琶湖这边走走，因为这里没有太多观光客，可以享受旅行的宁静。大家有没有觉得这边很像一个世外桃源，感觉很不像台湾看到的地方？但我有一点觉得像是美国的太浩湖，但是是缩小版的，就很漂亮，然后很安静，周围没有太多的嘈杂的游客人声，只有虫鸣鸟叫。然后搭配这个漂亮的景色，推荐琵琶湖给大家。现在要来吃午餐，我们今天吃的是这间慢慢 Slowly， 它就在台东观光夜市旁边而已。我觉得它的奶油菇炖饭真的很不错吃，吃了几口越吃越好吃的感觉。它的奶香跟它的松露香气真的很浓郁，虽然没有什么特殊的料，就是只有菇菇而已，但是吃起来很好吃。那早午餐拼盘的部分，我觉得整个摆盘很丰盛。那松板桌的话，肉质还蛮嫩的，而且调味我觉得还蛮好吃的。下一个台东必玩景点是太麻里平交道。太麻里平交道前面有蓝天白云，后面则有群山，所以号称是全台湾最美的平交道。那也因为它很酷似《灌篮高手》里面的镰仓那个平交道，所以也被称作是樱木花道平交道。这边看过去就是蓝天白云，非常漂亮的一个地方。但是正中午这边没有任何遮挡，大家小心不要中暑了。今天应该是这几天来台东天气最好的，没有很大的风，然后又有蓝天白云，终于看到台东蓝了。下一个台东必玩景点是多良车站。多良车站呢，可以直接眺望太平洋，被誉为是全台湾的最美车站。那不过2006年开始呢，就因为载客的客流量比较低，所以就被改建为这个观景平台。那现在大家就会待在这一边，等待火车从那边的山洞出来，然后拍摄火车通过的画面。那在等待火车的时候呢，旁边也有伴手礼商店，可以在这边买个香肠啊，吃个冰。那以上就是10个台东的必玩景点，分享给大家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那虽然这次的台东之旅是一波三折，从一开始大delay，潮汐时间没有算好，毛洞没办法过去，再到三仙台风超大，甚至把我的空拍机吹去撞墙炸机，然后到后来去博朗大道的时候，已经天整个超黑，但还是顺利的拍摄完成了。幸好台风没有来搅局，热气球嘉年华有办法升空，没有玩尽兴的，下一次我们再来台东玩。那下一集影片见喽，拜拜。